发言会现在继续开会。李委员彦秀声明，对今日所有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现在进行讨论事项第五案，货物税条例第十一条之一及第十二条之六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财政委员会于108年5月15日举行权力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申召集委员一方担任主席，财政部苏部长建荣等分别应邀列席说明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对本案进行逐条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及协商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本案于院会进行阅读前不需交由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申召集委员一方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司委员一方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不需再交由党团协商。请问院会有异？无异。本案经依审查会意见处理，现在进行逐条讨论。货物税条例增订第十一条之一，请宣读。第十一条之一，于本条文生效日期2年内购买经经济部核定能源效率分级为第一级或第二级之新电冰箱、新冷暖气机或新除湿机，非供销售且未退货或换货者，该等货物应征之货物税，每台减征税额以新台币2000元为限，并按电冰箱、冷暖气机、除湿机减征货物税税额表规定整减征之。前项减征货物税税额应由买受人申请退还。前二项电冰箱、冷暖气机、除湿机减征货物税税额表、减征货物税案件之申请期限、程序应减负证明文件、已退税额之追缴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财政部会同经济部定之。宣读完毕。增订第十一条之一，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十二条之六。第十二条之六，为防治老旧大型柴油车污染，改善空气品质，自中华民国106年8月18日起至111年12月31日止，报废符合下列规定之大客车、大货车、大客货两用车、代用大客车、大型特种车，并购买上开车辆新车且完成新领牌照登记者，该等新车应征之货物税每辆减征新台币40万元，但应征税额未达新台币40万元者，前征税额以应征税额为限，一于中华民国95年9月30日以前出厂；二于中华民国95年10月1日至同年12月31日出厂，且于95年9月30日以前取得行政院环境保护署依88年7月1日施行之交通工具空气污染物排放标准核发之汽车车型排气审验合格证明，前项减征货物税案件之申请期限、程序应缴付证明文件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财政部会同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定之。宣读完毕。第十二条之六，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请宣读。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十一条之一，于本条文生效日期2年内购买经经济部核定能源效率分级为第一级或第二级之新电冰箱、新冷暖气机或新除湿机，非供销售且未退货或换货者，该等货物应征之货物税，每台减征税额以新台币2000元为限，并按电冰箱、冷暖气机、除湿机减征货物税税额表规定减征之。前项减征货物税税额应由买受人申请退还。前二项电冰箱、冷暖气机、除湿机减征货物税税额表、减征货物税案件之申请期限、程序应减负证明文件、应退税额之追缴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财政部会同经济部定之。第十二条之六，为防治老旧大型柴油车污染，改善空气品质，自中华民国106年8月18日起至111年12月31日止，报废符合下列规定之大客车、大货车、大客货两用车、代用大客车、大
型特种车，并购买双开车辆新车且完全新领牌照登记者，该等新车应征之货物税每辆仅征新台币40万元，但应征税额未达新台币40万元者，减征税额以应征税额为限，于中华民国95年9月30日以前出厂，而于中华民国95年10月1日至同年12月31日出厂，且于95年9月30日以前取得行政院环境保护署依88年7月1日施行之交通工具空气污染物排放标准核发之汽车车型排气审验合格证明，且向减征货物税案件之申请期限、程序应减负证明文件及其他相关事项之办法，由财政部会同行政院环境保护署定之。宣读完毕。三读条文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文字修正：决议货物税条例增订第11条之一条文，并将第12条之6条文修正通过。继续讨论事项第6案，劳动基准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5月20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刘兆杰委员建国担任主席，邀请提案委员说明修法要旨，令劳动部部长许明春等代表亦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进行逐条审查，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交换意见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并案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了读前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刘兆杰委员建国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刘委员建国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不需再交由党团协商，请问院会有异？无异。本案经依审查会意见处理，现在进行逐条讨论。劳动基准法增订第17条之一，请宣读。第17条之一，调派单位不得于派遣事业单位与派遣劳工签订劳动契约前，有面试该派遣劳工或其他指定特定派遣劳工之行为，调派单位违反前项规定，且已受理派遣劳工劳务者，派遣劳工于得于调派单位提供劳务之日起90日内，以书面向调派单位提出订劳动契约之意思表示，调派单位应自前项派遣劳工意思表示到达之日起10日内，与其协商订劳动契约，与其未协商或协商不成立者，视为双方自期满1日成立劳动契约，并以派遣劳工与要派单位工作期间之劳动条件为劳动契约内容。派遣事业单位及要派单位不得因派遣劳工提出第二项意思表示而予以解雇、降调、减薪、损害其依法令契约或习惯上所应享有之权益或其他不利之处分。派遣事业单位及要派单位为前项行为之一者无效。派遣劳工因第二项及第三项规定与要派单位成立劳动契约者，其与派遣事业单位之劳动契约视为终止，且不负违反最低服务年限约定或返还训练费用之责任。前项派遣事业单位应依本法或劳工退休金条例规定之给付标准及期限，发给派遣劳工退休金或资遣费。宣读完毕。增订第17条之一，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63条。第63条，承揽人或在承揽人工作场所，在原事业单位工作场所范围内，或为原事业单位提供者，原事业单位应督促承揽人或在承揽人对其所雇用劳工之劳动条件应符合有关法令之规定。事业单位违背职业安全卫生法有关对于承揽人在承揽人应负责任之规定，致承揽人或在承揽人所雇用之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应与该承揽人在承揽人负连带补偿责任。宣读完毕。第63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
增订第六十三条之一。第六十三条之一，要派单位使用派遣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要派单位应与派遣事业单位连带负本章锁定雇主应负职业灾害补偿之责任，且向之职业灾害因劳工保险条例或其他法令规定，已由要派单位或派遣事业单位支付费用补偿者，得主张抵充。要派单位及派遣事业单位因违反本法或有关安全卫生规定，致派遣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应连带负损害赔偿之责任。要派单位或派遣事业单位依本法规定给付之补偿金额，得抵充就同一事故所生损害之赔偿金额。宣读完毕。增订第六十三条之一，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七十八条。第七十八条，为依第十七条、第十条、十七条之一第七项、第五十五条规定之标准或期限给付者，处新台币三十万元以上一百五十万元以下罚锾，并限期令其给付；届期未给付者，应按次处罚。违反第十三条、第十七条之一第一项、第四项、第二十六条、第五十条、第五十一条或第五十六条第二项规定者，处新台币九万元以上四十万元以下罚锾。宣读完毕。第七十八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意？无意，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十七条之一，要派单位不得与派遣事业单位与派遣劳工签订劳动契约前，有面试该派遣劳工或其他指定特定派遣劳工之行为，要派单位违反前项规定且已受领派遣劳工劳务者，派遣劳工得于要派单位提供劳务之日起九十日内，以书面向要派单位提出订定劳动契约之意思表示。要派单位应自前项派遣劳工意思表示到达之日起十日内，与其协商订定劳动契约，逾期未协商或协商不成立者，视为双方自期满一日成立劳动契约，并以派遣劳工与要派单位工作期间之劳动条件为劳动契约内容。派遣事业单位及要派单位不得因派遣劳工提出第二项意思表示而予以解雇、降调、减薪、损害其依法令、契约或习惯上所应享有之权益或其他不利之处分。派遣事业单位及要派单位为前项行为之一者无效。派遣劳工因第二项及第三项规定与要派单位成立劳动契约者，其与派遣事业单位之劳动契约视为终止，且不负违反最低服务年限约定或返还训练费用之责任。前项派遣事业单位应依本法或劳工退休金条例规定之给付标准及期限，发给派遣劳工退休金或资遣费。第六十三条，传染人或在传染人工作场所，在原事业单位工作场所范围内，或为原事业单位提供者，原事业单位应督促传染人或在传染人对其所雇用劳工之劳动条件应符合有关法令之规定。事业单位违背职业安全卫生法有关对于传染人在传染人应负责任之规定，致传染人或在传染人所雇用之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应与该传染人在传染人负连带补偿责任。第六十三条之一，要派单位使用派遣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要派单位应与派遣事业单位连带负本章锁定雇主应负职业灾害补偿之责任，前项之职业灾害依劳工保险条例或其他法令规定，已由要派单位或派遣事业单位支付费用补偿者，得主张抵充。要派单位及派遣事业单位因违反本法或有关安全卫生规定，致派遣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应连带负损害赔偿之责任。要派单位或派遣事业单位依本法规定给付之补偿金额，得抵充就同一事故所生损害之赔偿金额。第七十八条，为依第十七条、第十七条之一第七项、第五十五条规定之标准或期限给付者，处新台币三十万元以上一百五十万元以下罚锾，并限期令其给付；届期未给付者，应按次处罚。违反第十三条、第十七条之一第一项、第四项、第二十六条、第五十条、第五十一条或第五十六条第二项规定者，处新台币九万元以上四十五万元以下罚锾。宣读完毕。三读条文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劳动基准法增订第十七条之一及第六十三条之一条文，
并将第63条及第78条条文修正通过。完成立法程序后，由委员登记发言，我们请刘委员建国。谢主席，各位同仁，鉴于现行实务，派遣劳工在要派单位工作且接受要派单位之指挥监督，但在现有的法规下发生职业灾害时，有关于职业灾害之补偿赔偿的责任，派遣事业单位及要派单位一应雇主及角色使用角色的混乱，互相推诿，损及派遣劳工权利，亦无法获得该有的法律保障。因此，在继4月26号完成派遣劳工权利保障纳入劳基法后，本席随即推动派遣劳工权利保障2.0，立即提案排审劳动劳基法增订第17条之一及63条之一的修正案。本次修法有两大重点：第一，禁止要派单位将劳工转挂派遣事业单位；第二，明定要派单位应连带负职灾派遣劳工之补偿及赔偿责任。过去外界质疑派遣劳工权利保障不足的部分，包括要派单位所使用的派遣劳工发生职业灾害时，虽有派遣事业单位负起雇主职灾的补偿责任，但要派单位无需担负这个相关的责任，甚至多有要求要派遣事业单位依约更换该名职灾派遣劳工的情形，造成要派单位轻忽或不重视派遣劳工的职业安全。现在在院长敲下议事锤之后，都将由法律明文规范。那本案的三读，特别感谢许明春部长、劳动关系司王厚伟司长以及劳动关系司全体同仁支持。在许部长、王司长及卫环委员会、朝野立轨共同努力之下，针对条文一字一句的讨论修正，共同努力让派遣劳工的权利保障更为周延。从派遣劳工权利保障 1.0 到 2.0 虽然未达完美，但是迈开立法的脚步就不会停下来。我相信未来更完备的派遣劳工保护是指日可待，让我们一起努力，尊严劳动决心不变。谢谢刘委员。现在继续讨论事项第七案，长期照顾服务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5月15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徐兆杰委员阵容担任主席，邀请提案委员说明修法要旨，令卫生福利部常务次长薛瑞元等代表亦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旋即对法案进行逐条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将会议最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并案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了读前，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徐召集委员阵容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徐委员阵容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不需再交由党团协商。请问院会有异？无异。本案经审查会意见处理，现在进行逐条讨论。长期照顾服务法。委员马文君等提案第8条之一，委员林俊宪等提案第13条之一，均不予增订，请宣读第14条。第14条，中央主管机关应定期办理长照有关资源及需要之调查，并考虑多元文化特色与离岛偏乡地区特殊处境，据以订定长照服务发展计划及采取必要之奖助措施。中央主管机关为均衡长照资源之发展，得划分长照服务网区，规划区域资源建制服务网络与输送体系及人力发展计划，并得于资源过剩区限制长照机构之设立或扩充，于资源不足之地区应奖助办理健全长照服务体系有关事项、原住民族地区长照服务计划、长照服务网区与人力发展之规划及推动。中央主管机关应会同中央原住民族主管机关订之。中央主管机关应奖助办理长期照顾创新服务之相关研究。第一项及第二项奖助之项目方式与长照机构设立或扩充之限制及第二项长照服务网区之划分、人力发展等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订之。宣读完毕。第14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
第二十四条。第二十四条，长照机构之申请要件设立标准、负责人资格与其设立扩充经营之申请程序、审查基准及设立许可证明应记载内容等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原住民族地区长照机构之设立及人员配置，中央主管机关应会同中央原住民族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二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三十四条。第三十四条，机构住宿室及设有机构住宿室服务之综合式服务类长照机构，应同保公共意外责任险，确保长照服务使用者之生命安全，其项应同保之保险范围及金额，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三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三十九条。第三十九条，主管机关对长照机构应予辅导、监督、考核、检查及评鉴，必要时并得通知其提供相关服务资料。长照机构应提供必要之协助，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前项评鉴结果应予公告。第一项评鉴应依长期照顾服务机构类别订定，其评鉴对象、项目、方式、评鉴人员资格与遴聘、培训及其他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宣读完毕。第三十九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委员蒋万安等，委员罗志正等，分别提案第三十九条之一，进步已增订第四十七条。第四十七条，长照机构违反第二十三条、第三十四条、第四十一条第一项或第四十四条规定者，处新台币六万元以上三十万元以下罚款；长照机构违反第二十三条或第三十四条规定者，除依前项规定处罚外，并限期令其改善，届期未改善者，得按此处罚；未经许可设立为长照机构提供长照服务者，除依前二项规定处罚外，并命其歇业与公布其名称及负责人姓名；长照机构违反第四十四条规定者，除依第一项规定处罚外，并限期令其改善，届期未改善者，处一个月以上一年以下停业处分；停业期满仍未改善者，得废止其设立许可。长照机构违反第四十四条规定，情节重大者，得进行废止其设立许可。宣读完毕。第四十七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十四条，中央主管机关应定期办理长照有关资源及需要之调查，并考虑多元文化特色与离岛偏乡地区特殊处境，据以订定长照服务发展计划及采取必要之奖助措施。中央主管机关为均衡长照资源之发展，得划分长照服务网区，规划区域资源，建制服务网络与输送体系及人力发展计划，并得于资源过剩区限制长照机构之设立或扩充，与资源不足之地区应奖助办理健全长照服务体系有关事项。原住民族地区长照服务计划、长照服务网区与人力发展之规划及推动，中央主管机关应会同中央原住民族主管机关定之。中央主管机关应奖助办理长照长期照顾创新服务之相关研究，第一项及第二项奖助之项目、方式与长照机构设立或扩充之限制，及第二项长照服务网区之划分、人力发展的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第二十四条，长照机构之申请要件、设立标准、负责人资格与其设立扩充迁移之申请程序、审查基准及设立许可证明应记载内容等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原住民族地区长照机构之设立及人员配置，中央主管机关应会同中央原住民族主管机关定之。第三十四条，机构住宿室及设有机构住宿室服务之综合式服务类长照机构，应投保公共意外责任险，确保长照服务使用者之生命安全，前项应投保之保险范围及金额，由中央主管机关会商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定之。第三十九条，主管机关对长照机构应予辅导、监督、考核、检查及评鉴，必要时并得通知其提供相关服务资料。长照机构应提供必要之协助，不得规避、妨碍或拒绝。前项评鉴结果应予公告。第一项评鉴应依长期照顾服务机构类别订定，其评鉴对象、项目、方式、评鉴人员资格与遴聘、培训及其他有关事项之办法，由中央主管机关定之。
第47条，常照机构违反第23条、第34条、第41条第一项或第44条规定者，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30万元以下罚款；常照机构违反第23条或第34条规定者，处依前项规定处罚外，并限期令其改善，进行未改善者得按次处罚；未经许可设立为常照机构提供常照服务者，处依前二项规定处罚外，并命其歇业与公布其名称及负责人姓名；常照机构违反第44条规定者，处依第一项规定处罚外，并限期令其改善，进行未改善者，处1个月以上1年以下停业处分；停业期满仍未改善者，得废止其设立许可；常照机构违反第44条规定情节重大者，得进行废止其设立许可。宣读完毕。三读条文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文字修正：决议长期照顾服务法第14条、第24条、第34条、第39条及第47条条文修正通过。完成立法程序后，由委员登记发言。我们请高金委员述媒。院长，在场的所有委员同仁们，从卫生署的长照10年政策到卫福部长期照顾服务法的立法，一直到目前的长照2.0，在过去这10几年来，部落长辈的长照一直是被卫福部所忽略的。4年前，我质询了卫福部还有原民会，我问他部落老人到底有多少，长照需求的人数有多少，部落需要多少的照顾服务员，没有人可以回答得出来。因为在过去卫福部主政的状况之下，并没有人了解部落族人的需求。所以今天长照法的第14条以及第24条的修正，虽然只是把会商修成为会同，但是法律效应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来看第14条，原住民族地区长照服务计划、长照服务网区还有人力发展的规划已经推动，中央主管机关也就是卫福部，它必须要会同原住民族委员会定之。那么第24条是说，原住民族地区的长照机构的设立以及人员的配置，以及中央主管机关应该要会同原住民族委员会定之。也就是说，未来在关于部落的长照计划、长照服务网、长照的人力规划、长照的机构设立，卫福部必须也一定要跟原民会共同来订定出办法来执行，改变过去卫福部一直以来以都会的思考模式来执行部落长照的严重缺失。再一次的谢谢亲民党团的提案支持，我要告诉辛苦的第一线的部落长照工作同仁，高金素梅绝对是在立法院你们最强的后盾，让我们从立法到执行，我们一起来落实部落长辈的长照服务政策。辛苦了在部落里面的长照的第一线同仁，也辛苦了我们部落的老人，你们一直以来没有被关注到，从现在开始不会再发生这样情形。谢谢。谢谢高金委员。现在继续讨论4项第8案。人体生物资料库管理条例第2条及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5月15日举行决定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徐兆杰委员阵容担任主席，邀请提案委员说明修法要旨，令卫生福利部常务次长薛瑞元及法务部代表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旋即对法案进行逐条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交换意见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了读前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徐召集委员阵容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徐委员阵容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不需再交由党团协商，请问院会有意？无意。本案经议审查会意见处理，现在进行逐条讨论。人体生物资料库管理条例，请宣读第2条。第2条，本条例所向主管机关为卫生福利部。宣读完毕。
第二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五条，第五条设置者应设伦理委员会，就生物资料或是管理等有关事项进行审查及监督，且向委员会应至审查委员九人至十五人，其中二分之一以上应为法律专家、社会工作人员、资通安全管理人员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并有三分之一以上为非本机构之人员。生物资料或有关资料资讯之运用，应拟定计划，进行伦理委员会审查通过后，再报请主管机关邀请法律专家、社会工作人员、资通安全管理人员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等人员审查通过后，使得为之。前项各类别人员数不得低于五分之一，单一性别之人员数不得低于三分之一。第三项之审查，主管机关的委托民间专业机关构团体办理。第二项、第三项之审查人员与有利益回避之必要时，应行回避。宣读完毕。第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我有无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二条，本条例所设主管机关为卫生福利部。第五条，设置者应设伦理委员会，就生物资料或是管理等有关事项进行审查及监督，前项委员会应至审查委员九人至十五人，其中二分之一以上应为法律专家、社会工作人员、资通安全管理人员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并有三分之二以上为非本机构之人员。生物资料或有关资料资讯之运用，应拟定计划，经其伦理委员会审查通过后，再报进主管机关邀请法律专家、社会工作人员、资通安全管理人员及其他社会公正人士等人员审查通过后，使得为之。前项各类别人员数不得低于五分之一，单一性别之人员数不得低于三分之一。第三项之审查，主管机关的委托民间专业机关构团体办理。第二项、第三项之审查人员与有利益回避之必要时，应行回避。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文字修正决议：人体生物资料库管理条例第二条及第五条条文修正通过。现在继续讨论四项第九案，病人自主权利法第十五条及第十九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5月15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徐兆杰委员郑荣担任主席，邀请提案委员说明修法要旨，领卫生福利部常务次长薛瑞元及法务部代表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旋即对本案进行逐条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交换意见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阅读前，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徐兆杰委员郑荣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徐委员郑荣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不需再交由党团协商。请问院会有无异议？无异议。本案经依审查会意见处理，现在进行逐条讨论。病人自主权利法，请宣读第十五条。第十五条，医疗机构或医师对前条第一项第一款及第五款之病人，于开始执行预立医疗决定前，应向有意思能力之医院人确认该决定之内容及范围。宣读完毕。第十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十九条，第十九条，本法自公布后三年施行。本法中华民国108年5月24日修正至第十五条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第十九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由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议？无异议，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十五条，医疗机构或医师对前条第一项第一款及第五款之病人，于开始执行预立医疗决定前，应向有意思能力之意愿人确认该决定之内容及范围。第十九条，本法自公布后三年施行。本法中华民国108年5月24日修正至第十五条自公布日施行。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病人自主权利法第十五条及第十九条条文修正通过。继续讨论事项第十案，
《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增订第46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4月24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刘兆行委员建国担任主席，邀请卫生福利部部长陈时中列席说明修法要旨，另法务部等代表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旋即对法案进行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将会议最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阅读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刘召集委员建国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刘委员建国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另外，委员刘建国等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增订第46条之一条文草案，经本会其第12次会议决定。进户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包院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党团协商结论，法案名称：行政院函请审议及委员刘建国等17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增订第46条之一条文草案。协商时间108年5月8日，协商地点立法院群贤楼802会议室。协商结论：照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主持人刘建国，协商代表吴玉琴、王玉敏、蒋万安、吴坤玉、陈敬敏、徐志荣、郑运鹏、柯建明、管碧林、黄国昌、李红军、陈怡明、吴志阳、江启臣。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时，经依协商结论处理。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请宣读增订第46条之一。第46条之一，散播有关食品安全之谣言或不实讯息，徒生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处3年以上有期徒刑、拘役或新台币100万元以下罚金。宣读完毕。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第增订第46条之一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46条之一，散播有关食品安全之谣言或不实讯息，徒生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新台币100万元以下罚金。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增订第46条之一条文修正通过。继续讨论事项第11案，《传染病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于108年4月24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会议由刘召集委员建国担任主席，邀请卫生福利部部长陈时中列席说明修法要旨，另法务部等代表应邀列席备询。与会委员于听取说明及询答后，旋即对法案进行逐条审查及缜密讨论。经在场委员充分沟通，将会议最后达成共识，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于院会进行阅读前，需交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本案时，由刘召集委员建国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刘委员建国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另外，委员刘建国等及委员吴坤义等分别拟具《传染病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经本会其第12次会议决定，进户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包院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党团协商结论，法案名称：行政院函请审议，委员刘建国等、委员吴坤玉等分别拟具《传染病防治法》部分条文草案等二案。协商时间108年5月8日，协商地点立法院群贤楼802会议室。协商结论：一、协商通过条文第63条、第65条、第66条予以修正；二、其余条文经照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三、减附本案立法说明一份。主持人刘建国，协商代表吴玉琴、王玉敏、蒋万安、徐志荣、吴坤玉、陈敬敏、柯建明、郑运鹏、管碧林、吴志阳、陈怡明、江启臣、李红军、黄国昌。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时，
经依协商结论处理。传染病防治法，请宣读第六十三条。第六十三条，散播有关传染病流行疫情之谣言或不实讯息，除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科新台币300万元以上罚金。宣读完毕。第六十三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六十四条。第六十四条，有下列情事之一者，处新台币90万元以上40万元以下罚款：一、医师违反第39条规定；二、防疫师违反第39条规定；三、医师以外人员违反第40条第一项规定；四、医师人员及其他因业务之吸传染病或疑似传染病病人有关资料之人违反第10条规定；五、违反第34条第二项规定。宣读完毕。第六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六十四条之一。第六十四条之一，违反第9条规定者，处新台币10万元以上100万元以下罚款。宣读完毕。增订第六十四条之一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六十五条。第六十五条，医事机构有下列情事之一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罚款：一、所属医师或其他人员经依第64条各款或前条规定之一处罚者，得并处之；二、拒绝规避或妨碍主管机关依第14条第一项规定指示收治传染病病人；三、违反第29条第一项、第39条第四项、第五项规定。宣读完毕。第六十五条照协商条文通过。第六十六条。第六十六条，学术或研究机构所属人员违反第9条规定，经依第64条之一规定处罚者，得并罚该机构新台币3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罚款。宣读完毕。第六十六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六十三条，散播有关传染病流行疫情之谣言或不实讯息，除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科新台币300万元以上罚金。第六十四条，有下列情事之一者，处新台币90万元以上40万元以下罚款：一、医师违反第39条规定；二、防疫师违反第39条规定；三、医师以外人员违反第40条第一项规定；四、医师人员及其他因业务之吸传染病或疑似传染病病人有关资料之人违反第10条规定；五、违反第34条第二项规定。第六十四条之一，违反第9条规定者，处新台币10万元以上100万元以下罚款。第六十五条，医事机构有下列情事之一者，处新台币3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罚款：一、所属医师或其他人员经依第64条各款或前条规定之一处罚者，得并处之；二、拒绝规避或妨碍主管机关依第14条第一项规定指示收治传染病病人；三、违反第29条第一项、第39条第四项、第五项规定。第六十六条，学术或研究机构所属人员违反第9条规定，经依第64条之一规定处罚者，得并罚该机构新台币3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罚款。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传染病防治法增订第64条之一条文，并将第63条、第64条、第65条及第66条条文修正通过。完成立法程序后，由委员登记发言。我们请刘委员建国。谢谢主席，各位同仁，传染病防治法的第63条主要，是在讲散播有关传染病流行疫情之谣言或不实讯息，逐声损害于公众或他人者，可以新台币300万元以下的罚金。最主要在考量谣言或不实的讯息传播已严重影响国人社交生活及社会安宁，而现今的资讯流通速度极快，鉴于传染病流行疫情等资讯之正确，影响民众生活及公共安全甚巨，若有针对传染病流行疫情之谣言或不实讯息为发表或以任何方式传播，就会造成民众大规模之恐慌或危害公共安全。原凝聚传染病防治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中，特别感谢卫环委员会的支持，依照本席提案通过，未来造谣者最重可处300万以下罚金。此执法之罚金之所以高于其他法律，在于疾病是容易导致民众恐慌及紧张，且过于艰涩的医疗名称解释也不利于后续的澄清。
加上餐桌有时可能是集团或团体为达特殊性的特殊的目的性而散播谣言，过低的金额恐无法达到吓阻的效果，原始订定300万，期望能对散布假消息者达到吓阻的效果，以正社会的视听。谢谢刘委员。继续讨论事项第12案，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于108年3月20日召开决定委员会议审查本案，由段兆杰委员宜康担任主席，并邀请司法院及相关机关指派代表列席说明及答复委员询问。本案于报告及询答完毕，省略大体讨论进行逐条审查，将全案审查完竣。原经决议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请院会公决。院会讨论时，由段兆杰委员宜康说明，本案需交由党团协商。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宜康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报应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结论，时间108年5月8日，地点红楼302会议室，协商主题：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报告并案审查，行政院、司法院函请审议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及委员吴玉琴等拟具民法亲属编增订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协商结论：第14条增订第三节解明，第1113条之2、第1113条之3、第1113条之4、第1113条之5、第1113条之6、第1113条之7、第1113条之8、第1113条之9、第1113条之10，条文均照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协商主持人段宜康，协商代表管碧玲、柯建明、尤美女、钟孔照、洪慈庸、周春米、吴玉琴、郑运鹏、黄国昌、李红军、沈智慧、张启成、吴志阳、陈一鸣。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时，经依协商结论处理。民法，请宣读第14条。第14条，对于因精神障碍或其他心智缺陷，致不能为意思表示或受意思表示，或不能辨识其意思表示之效果者，法院得依本人、配偶、四亲等内之亲属，最近一年有同居时之其他亲属，检察官、主管机关、社会福利机构、扶助人、一定监护受任人或其他利害关系人之申请为监护之宣告，受监护之原因消灭时，法院应依前项申请权人之申请撤销其宣告。法院对于监护之申请认为未达第一项之程度者，得依第15条之1、第1项规定为辅助之宣告，受监护之原因消灭而仍有辅助之必要者，法院得依第15条之1、第1项规定变更为辅助之宣告。宣读完毕。第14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3节。第3节，成年人之一定监护。宣读完毕。增订第3节，照审查会决定通过，增订第113条之2。第1113条之2，称议定监护者为本人与受任人约定，与本人受监护宣告时，受任人允为担任监护人之契约，前项受任人得为一人或数人，其为数人者，除约定为分别执行之外，应共同执行之务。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2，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3。第1113条之3，议定监护契约之订立或变更，应由公证人作成公证书此为成立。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7日内，以书面通知本人所在住所地之法院。前项公证应由本人及受任人赞成，向公证人表明其合意时得回之。议定监护契约于本人受监护宣告时发生效力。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3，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4。第1113条之4，法院为监护之宣告时，受监护宣告之人一定有议定监护契约者，应以议定监护契约所定之受任人为监护人，同时指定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其议定监护契约已载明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者，法院应依契约所定者指定之，但议定契约
但一定监护契约未载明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或所在名之人显不利本人利益者，法院得依职权指定之。法院为前项监护之宣告时，有事实足认一定监护受人人不利于本人或有显不适任之请示者，法院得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选定为监护人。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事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五。第1113条之五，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前，议定监护契约之本人或受任人得随时撤回之。议定监护契约之撤回，应以书面先向他方为之，并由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实施撤回之效力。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7日内，以书面通知本人住所地之法院。契约经一步撤回者，视为全部撤回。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本人有正当理由者，得申请法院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受任人有正当理由者，得申请法院许可辞任其职务。法院依前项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时，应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选定为监护人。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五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六。第1113条之六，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监护人共同执行职务时，监护人全体由第1106条第一项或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请行者，法院得依第14条第一项锁定申请权人之申请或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另行选定或改定为监护人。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议定监护契约约定监护人数人分别执行职务时，执行同一职务之监护人全体由第1106条第一项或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请行者，法院得依前项规定另行选定或改定全体监护人。但执行其他职务之监护人无不适任之请行者，法院应优先选定或改定其为监护人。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前二项锁定执行职务之监护人中之一人或数人，由第1106条第一项之请行者由其他监护人执行职务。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第一项及第二项锁定执行职务之监护人中之一人或数人，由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起行者，法院得依第14条第一项锁定申请权人之申请或依职权解任之，由其他监护人执行职务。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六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一之七。第1113条之七，议定监护契约以约定报酬或约定不给付报酬者，从其约定；未约定者，监护人得请求法院按其劳力及受监护人之资历酌定之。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七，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八。第1113条之八，前后议定契约，前后议定监护契约有相抵触者，视为本人撤回前议定监护契约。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八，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九。第1113条之九，议定监护契约约定受任人执行监护职务，不受第1101条第二项第三项规定限制者，从其约定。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九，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增订第1113条之十。第1113条之十，议定监护除本节有规定者外，准用关于成年人监护之规定。宣读完毕。增订第1113条之十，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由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14条，对于因精神障碍或其他心智缺陷，之不能为意思表示或受意思表示，或不能辨识其意思表示之效果者，法院得应本人配偶、四亲等内之亲属，最近一年有同居事实之其他亲属，检察官、主管机关、社会福利机构、辅助人、议定监护受任人或其他利害关系人之申请为监护之宣告，受监护之原因消灭时，法院应依前
前项申请权人之申请撤销其宣告，法院对于监护之申请认为未达第一项之程度者，得依第十五条之一第一项规定为辅助之宣告，受监护之原因消灭而仍有辅助之必要者，法院得依第十五条之一第一项规定变更为辅助之宣告。第三节，成年人之议定监护。第1113条之二，称议定监护者为本人与受任人约定与本人受监护宣告时，受任人允为担任监护人之契约，前项受任人得为一人或数人，其为数人者得约定为分别执行职务位，应共同执行职务。第1113条之三，议定监护契约之订立或变更，应由公证人作成公证书，视为成立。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七日内，以书面通知本人住所地之法院。前项公证应有本人及受任人在场，向公证人表明其合意时得为之。议定监护契约于本人受监护宣告时发生效力。第1113条之四，法院为监护之宣告时，受监护宣告之人一定有议定监护契约者，应以议定监护契约所定之受任人为监护人，同时指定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其议定监护契约已载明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者，法院应依契约所定者指定之，但议定监护契约未载明会同开具财产清册之人或所载明之人显不利本人利益者，法院得依职权指定之。法院为前项监护之宣告时，有事实足任议定监护受任人不利于本人，或有显不适任之情绪者，法院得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选定为监护人。第1113条之五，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前，议定监护契约之本人或受任人得随时撤回之。议定监护契约之撤回，应以书面先向他方为之，并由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审慎撤回之效力。公证人作成公证书后七日内，以书面通知本人住所地之法院。契约进一步撤回者，视为全部撤回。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本人有正当理由者，得申请法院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受任人有正当理由者，得申请法院许可辞任其职务。法院依前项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时，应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选定为监护人。第1113条之六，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监护人共同执行职务时，监护人选定有第1106条第一项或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情形者，法院得依第14条第一项所定申请权人之申请或依职权，就第1111条第一项所列之人另行选定或改定为监护人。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议定监护契约约定监护人数人分别执行职务时，执行同一职务之监护人全体由第1106条第一项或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情形者，法院得依前项规定另行选定或改定全体监护人，但执行其他职务之监护人无不适任之情形者，法院应优先选定或改定其为监护人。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前二项锁定执行监护锁定执行职务之监护人中之一人或数人，有第1106条第一项之情形者，由其他监护人执行职务。法院为监护之宣告后，第一项及第二项锁定执行职务之监护人中之一人或数人，有第1106条之一第一项之情形者，法院得依第14条第一项锁定申请权人之申请或依职权解任之，由其他监护人执行职务。第1113条之七，议定监护契约以约定报酬或约定不给付报酬者，从其约定；未约定者，监护人得请求法院按其劳力及受监护人之资历酌定之。第1113条之八，前后议定监护契约有相抵触者，视为本人撤回前议定监护契约。第1113条之九，议定监护契约约定受任人执行监护职务，不受第1101条第二项、第三项规定限制者，从其约定。第1113条之十，议定监护除本节有规定者外，准用关于成年人监护之规定。宣读完毕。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民法增订亲属篇第四章第三节诘明及第1113条之二至1113条之十条文，
并将第十四条条文修正通过。本案完成立法程序后，由委员登记发言。我们请吴委员议情。主席还有各位委员，感谢今天民法的议定监护能够三读通过，这是因我国高龄社会来临所要建构的一个重要的法律制度。现行的监护制度是在自己失能的时候由法院来选定监护人，但是法官拦断家务事，在家事法庭上常常上演争相当监护人或是没有人要当监护人的情形。其实最清楚谁可以来代表自己最佳利益的人就是自己，所以议定监护的制度呢，就是要让还没有失能失智的人可以预先以契约的方式和受任人约定，当自己发生符合民法规定的意思表示能力受限的时候，由法官指定这位受任人为自己的监护人。目前我国的每年新增的6000件监护宣告的一个申请，议定监护制度除了可以尊重我们的受监护人的意愿，也可以节省法官许多耗时又烧脑的一个调查。我在这里要向大家呼吁，爱在自己知影的时阵，决定自己的未来。好，谢谢智障者家长总会20年来持续关注倡议这个修法的议题，也要谢谢许多参与研究的民法学者，包括邓学仁、戴宇如、黄诗纯、林秀雄、周世珍等教授，还有精神科吴建昌医师。也感谢法务部陈明堂次长，还有戴东雄大法官共同召开无事处的一个法案研修会议，还有我们法律事务司所有辛苦的幕僚同仁啊。那也特别谢谢司法院也配合这一次的修法，修订的家事事件法第164条跟165条的一个修法，让议定监护制度整个更为周延。我在这边一并的感谢，谢谢大家的支持，让这个议定监护能够顺利的修法完成。谢谢。谢谢吴委员。继续讨论事项第13案，家事事件法第164条及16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于2008年4月24日召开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由召集委员段宜康担任主席。除邀请主管机关说明提案要旨外，相关机关应邀指派代表列席并答复委员询问。与会委员于听取报告询答后，审略大体讨论进行逐条审查，原予以审查完竣。原经决议，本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请院会公决。院会讨论前需交由党团协商，院会讨论时由召集委员段宜康出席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段委员宜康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发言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结论，时间108年5月8日，地点红楼302会议室。协商主题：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报告审查司法院函请审议家事事件法第164条及第165条条文修正草案案。协商结论：第164条、第165条均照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协商主持人段宜康，协商代表管碧玲、尤美女、洪慈庸、周春敏、吴玉琴、黄国昌、柯建明、钟孔照、郑运鹏、李红军、沈智慧、吴志扬、陈英明、江启臣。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时，经依协商结论处理家事事件法，请宣读第164条。第164条，下列监护宣告之间，专属应受监护宣告之人或受监护宣告之人住所地或居所地法院管辖，无住所或居所者，得由法院认为适当之所在地法院管辖。一、关于申请监护宣告事件；二、关于指定撤销或变更监护人执行职务范围事件；三、关于另行选定或改定监护人事件；四、关于监护人报告或呈报事件；五、关于监护人辞任事件；六、关于酌定监护人行使权利
利事件，七关于酌定监护人报酬事件，八关于未受监护宣告之人选任特别代理人事件，九关于许可监护人行为事件，十关于监护所生损害赔偿事件，十一关于申请撤销监护宣告事件，十二关于变更辅助宣告为监护宣告事件，十三关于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事件，十四关于解任议定监护人事件，十五关于其他监护宣告事件，前项事件有理由时，程序费用由受监护宣告之人负担，除前项情形外，其费用由申请人负担。宣读完毕。第一百六十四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第一百六十五条。第一百六十五条，于申请监护宣告事件、撤销监护宣告事件、另行选定或改定监护人事件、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事件及解任议定监护人事件，应受监护宣告之人及受监护宣告之人有程序能力，如其无意思能力者，法院应依职权为其选任程序监理人，但有事实足任无选任之必要者，不在此限。宣读完毕。第一百六十五条，照审查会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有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一百六十四条，下列监护宣告事件专属应受监护宣告之人或受监护宣告之人住所地或居所地法院管辖，无住所或居所者，得由法院认为适当之所在地法院管辖。一、关于申请监护宣告事件；二、关于指定撤销或变更监护人执行职务范围之件；三、关于另行选定或改定监护人事件；四、关于监护人报告或呈报事件；五、关于监护人辞任事件；六、关于酌定监护人行使权利事件；七、关于酌定监护人报酬事件；八、关于未受监护宣告之人选任特别代理人事件；九、关于许可监护人行为事件；十、关于监护所生损害赔偿事件；十一、关于申请撤销监护宣告事件；十二、关于变更辅助宣告为监护宣告事件；十三、关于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事件；十四、关于解任议定监护人事件；十五、关于其他监护宣告事件。前项事件有理由时，程序费用由受监护宣告之人负担，除前项情形外，其费用由申请人负担。第一百六十五条，于申请监护宣告事件、撤销监护宣告事件、另行选定或改定监护人事件、许可终止议定监护契约事件及解任议定监护人事件，应受监护宣告之人及受监护宣告之人有程序能力，如其无意思能力者，法院应依职权为其选任程序监理人，但有事实足任无选任之必要者，不在此限。宣读完毕。三读条文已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做以下决议：家事事件法第一百六十四条及第一百六十五条条文修正通过。继续讨论事项第十四案，营造业法第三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宣读审查报告。本院内政委员会于一百零六年五月三十一日举行全体委员会议审查本案，邀请提案委员说明提案要旨，并邀请内政部长叶俊荣、政务次长花敬群代理列席说明并被质询，另请行政院公共征工程委员会等派员列席备询。会议由曾召集委员明宗担任主席，经说明及询答后进行逐条审查。与会委员经充分讨论后，将本案审查完竣，另通过附带决议向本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院会讨论前需经党团协商，并推请曾召集委员明宗于院会讨论时做补充说明。宣读完毕。请召集委员曾委员明宗补充说明。无补充说明。本案经审查会决议，需交由党团协商。报院会，本案现已完成协商，请宣读协商结论。立法院党团协商结论，时间一百零八年五月七日，地点立法院红楼二零二会议室。协商主题委员施一方等十九人拟具《营造业法》第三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协商结论第三十四条予以修正。协商主持人曾明宗，协商代表柯建明、管碧玲、施一方、郑运鹏、高露仪用巴吉拉、李红军、江启成、吴志扬、陈怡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以上协商结论有异？无异。本案逐条讨论时，经议协商结论处理，《营造业法》
第34条，请宣读。第34条，营造业之专任工程人员，因为继续性之从业人员，不得为定情契约劳工，并不得兼任其他综合营造业、专业营造业之业务或职务。但本法第66条第4项不在此限。营造业负责人之其专任工程人员有违反前项规定之情事者，应通知其专任工程人员，限期就兼任工作业务办理辞任，借其未辞任者，应予解任。宣读完毕。第34条照协商条文通过，全案经过二读，现由民进党党团提议继续进行三读，请问院会有异？无异，请宣读经过二读之条文。第34条，营造业之专任工程人员，因为继续性之从业人员，不得为定期契约劳工，并不得兼任其他综合营造业、专业营造业之职务之业务或职务。但本法第66条第4项不在此限。营造业负责人之其专任工程人员有违反前项规定之情事者，应通知其专任工程人员，限期就兼任工作业务办理辞任，借其未辞任者，应予解任。宣读完毕。三读条文与宣读完毕，请问院会有文字修正？无文字修正，决议《营造业法》第34条条文修正通过。继续处理审查会首奏之附带决议，请宣读附带决议之内容。附带决议向现行营造业法第34条规定，营造业之专任工程人员，因为继续性之从业人员，不得为定期契约劳工，并不得兼任其他业务或职务。但经中央主管机关认可之兼任教学、研究、勘灾鉴定或其他业务职务者，不在此限。考其立法意旨，为确保工程品质，维护公共安全。宪法第15条保障人民之工作权，对从事工作方法、时间、地点等执行职业自由。立法者得为追求一般公共利益，非不得予以适当限制。有关兼职限制属职业执行职业自由，如建筑师、技师、律师、会计师等专门职业人员，均明文禁止职业类别，鲜少有授权主管机关认定范围之立法例，本法属特例。原要求主管机关需同时保障工程品质及人民工作权，应于3个月内检讨中央主管机关认可之兼任教学、研究、勘灾鉴定或其他业务职务之职业范围、内容等具体规范，以利专任工程人员对兼职限制之可预见性。宣读完毕。请问院会对附带决议有异？无异，决定照案通过。徐委员署法声明，对今天所有之表决与国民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报院会休息10分钟，10分钟之后继续开会，现在休息。